看什么叫做冷气，冷气要测吗？测出来干净，用了安心，用了开心 ，OK。用久灰尘细啊，会中 cancer 啊，灰尘也是很过滤啊。这个公司用手工测出了 ，OK。看到 calling 会啊，文章先讲先啦啊，文章到这边啦、啊，你们要会跟啊，你们所讲不会跟的是骗自己啊。号码到这边 ，OK。这些公司，我们看到 calling 会一下啊，这个没有 pure 哥，看到过滤吗？还有灰尘。看到这个冷气要有水分，有湿啊，讲啊 ，calling 块又没有这样宽漏，没有这样宽安，没有夸张漏啦。你看灰尘吸了以后，全部吸的是灰尘，啊，这灰尘吸到壁纸也是不好，一用久也是会臭啊。看个干嘛 ？OK， 这种有测出来洗是18%更加干净，又容易冷啊，看吗？谢谢大家配合。如果很多公司不会，你要请教问人家。哦，人家会做的人也不会给你知道的啊。冷气都有秘方的，都有功夫的。如果冷气没有秘方，我个冷过很，怎样子会把人家冷啊？看神也好，看人间也好，什么不是拿来跟你研究哦？这个要靠自己的功夫啊。冷气都有功夫，跟人家讲，人家社会讲不相信。哦，这些个时候给他请一下，然后给他交皮革一下，很多秘方。到时候我一加工期给他、哦、加工期给他，不是你们所讲的，我有加下去，我跟人工会把赢人家就好了，就谢谢大家的配合，满意了，看了我做了，做人家高高兴兴还有用，活到这社会人家脸臭臭就没有用了，不要讲到社会骗来骗去，工期人工没有骗人家的，你不相信可以问科学部长啊，科学部长比较会了解啊，现在他做执政了，要听他讲、哦、每个人都会做错要悔改，只要做错不能悔改也是窝里，看嘛，我给他洗出来了，那跟他扎一下啊，放在里面，好、哦、要有洗出来了，谢谢大家的配合了。